大家好，昨天晚上放了蓝网在这里，但是涨水了，这有点尴尬了，搞不好那个网会被冲掉的。但是如果那个网还在这里的话，有可能有惊喜啊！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 小心一点哦，好大的水哦！这个网还不知道在不在？不见了，不见了，不见了！你看啊，现在这个河水非常……哎，还在这里，还在这里！哎呦，棍子断了，那个竹竿断了，钓不到。看，这么大的鱼，看有没有惊喜，还是那个寂寞啊？我们拭目以待。哎，鱼还是有的。 你们能感觉到现在下很大的雨吗？就冲着这小哥哥啊，这么敬业，咱们应该给他个支持的关注一下啊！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么的受了个寂寞。谁说的？你看，来，你就，咱们，哇，这鱼好大哦！看到了。 但是叶子很多啊，看到的全部都是树叶啊。鱼大的也有，下面好像还有几条。对，这里就有两条。你要小心一点。没事。这回真的是受了个寂寞，全都是树叶。<笑>搞不好下面还有惊喜。 这批网估计也报废了啊！不会啊，报废倒不会报废，但是这个叶子要取好久哦。昨天晚上放拦网的时候没有看天气预报，看了天气预报，那天气预报不准啊！来，下面没有多少树叶，下面没有多少树叶，搞不好还有惊喜。哎，你看，有螃蟹，有螃蟹。 我没来看一下螃蟹啊！这只螃蟹，哦，它还在那里做垂死，咋？这只螃蟹差点被它跑了，它已经把这个鱼吃掉了。你看这里还有鱼啊！啊，看下面还有什么惊喜？继续啊！嗯，下面还有很长的。 抢不动了，会不会有只王八在下面？那也说不定哦。有鱼啊，还有鱼啊，你看，你看，哇啊，还有泥鳅，两三条。哇，这个的鱼还在动。哎，那条鱼蛮大的。哦，三条。你看，今天生活可以啊，有鱼，有螃蟹，还有好多叶子啊。 在这种下雨天，还有涨水的情况，大家在这个小河边一定要注意，因为那个上游它随时肯定会涨水，所以你要站在那个位置啊，一定要有退路，要万一上面涨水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去山上，跑到山上去，而且你那个面一定要向着上游，你就可以看到，万一上面涨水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得到，就可以随时准备逃跑。好的，现在上面我还放了两片网，我要去搜一下，那个摄影师就不要去了，因为上面很危险。 20米，现在这里还有很大的水流线，我们试一下这一款麦克风啊，这是无线麦克风，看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有没有那个杂音，或者是我说话的声音能不能听得清楚。拍视频真的挺难的，无论刮风下雨都要坚持，风雨无阻。我们应该给这个小伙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啊。可以啊，上面还有很多鱼啊。哇，它狮子往下来了，好，也是好多树叶啊。 你们不要轻易模仿啊！我是受过专业的训练的啊。有没有鱼啊？有啊，收获还蛮多，叶子也蛮多，鱼也蛮多。你看这片网，你看这个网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，这个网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鱼先。啊。
今天那个鱼还在动啊？对啊。那三条鱼还蛮大的哦。活溜溜的。哦。你看，今天搞了这么多，这里还有一只石盘子啊！你看。石盘子。对，看得清楚吗？看得清楚啊。叶子也多了，但是鱼也有蛮多的啊。就是这个叶子啊，回家的时候可能要取几个小时才能取得干净哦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啊！给我点个赞啊！